好，我们在建德国小这六年的时间，想必每一位同学都培养深厚的友情。待会一二三，大声说，同学，谢谢你。一二三，同学，谢谢你。给他一个热情的拥抱，感受一下那温度，谢谢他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让我们将友情化为歌声，大声的一起唱出来哦。一起唱。有一天，世界真的很大，才换一个我的回不去的家。也许会有一天，世界真的有终点，也要和你举起回忆两个肩。这是我们的干一杯，让我们再干一杯。干一杯，永远永远的回忆，在国小求学的时间。